湿了。我当然不会把你们弄湿，佩奇。我需要高一点的跳板。请小心一点，猪爸爸。也不要把我们弄湿了，爸爸。哈哈，别担心，佩奇。我说了不会弄湿你们的。爸爸真棒，干得好啊，猪爸爸。不需要毛巾，佩奇，我有好办法能弄干自己。哦，猪爸爸把大家都弄湿了。猪爸爸，真是对不起。